现在我在四川的内江市，今天我们去内江名人张大千的博物馆看一下，走吧，出发。张大千博物馆还要往上面，山顶上那几个很奇特的建筑物就是张大千博物馆的，大家看一下是不是很奇特啊？我也不知道像个什么，好像听说是一个国外的设计师设计的。现在到达张大千博物馆的大门口了，有很多游客正在参观。这里不需要门票，只需要刷身份证就可以进去了。现在我已经进来了，我们去里面看一下吧。现在我们已经到张大千博物馆里面了，我们去看一下张大千那些画吧。这些画应该不是张大千的真稿吧，应该是复印的。张大千的一幅画应该要值1-2千万的。穿越人海，只为与你相拥。怎么可以？这个是张大千的蜡像，张大千是一个大师啊。这个是在描述他在敦煌里面作画。这个博物馆真的很有科技感的，感觉不像是在一个国画大师的博物馆，有点像在一个科技馆里面一样。现在我们来到了另一个馆，这里面也有很多张大千的画。这幅《长江万里图》就是张大千的代表作了。这一幅画的话，登记的话应该值3万的。张大千的画幅幅都是经典的，真的是有北有齐白石，南有张大千的活法呀。刚刚去里面看了一下，那些画幅幅都是经典的，不愧是国画大师啊。朋友们，你们有没有听过张大千呢？欢迎评论留言。好了，那今天就分享到这里。